我们为什么要用预防药呢？为什么有的人就不得呢？还是跟正气有关。我跟你们讲，大家都知道这林林这人了，也是我们护医专业委员会的委员，广东省中医院护医科主任。从去年一开始接病人到现在就没有间断，近3-4个月一直在香港。香港医管局正式邀请中医参加他们的正式医院的医疗，这是首次。就这个病开始，反应很好啊。他跟我讲，他经常来北京来开会，因为我去的时候，他邀请我啊，他们科邀请我去的，跟我也很熟。他在那治的大部分都是重病人啊，重病人都是。他们这个资料呢，也就是这么说一说，但是正式资料人家有规定，他们在总结之后，他们再进行这个发表，他们也做这方面的这个总结呢。他们的总结比咱们总结过硬，咱们不过硬。人家那个从那个医管局这个角度吸取了，一开始就吸取了一些个统计学家参与。我们呢也请了一个统计学家也参与这项工作。但是呢，这个因为这工作的复杂性是很不容易的，带来很多的难度。下边这一部分说的是这个近距离感染感染一些表现，是吧？初期的时候，这个都是那个我们临床看到的。我一看，这一进他们的病房我一看他的舌苔就特别厚。下一个还是这样，那么3-4个都很厚，脉也是华硕的脉，这湿的印象特别重。在广东那地方可能，北京也有这方面事儿，但是相对来讲，比起广东来讲，那湿的认识相对差一点，但是舌苔也是很厚的多。我们都照那个数码相机照的很多资料，这个准备那个到10月8号的时候也都要进行介绍。他那个3部分人，一部分是4部分吧，一部分他们局里的同志，一部分是发言的，9个发言，有个专家组，我在这专家组那里头，还有个观察员组。所以这个事儿呢，这个很重视这个中医药管理局。那么就在正化学的问题也进行了观察，也是可以看出一些规律了。虽然后来那个什么进行了干扰，有些干扰，但是也能够看出一点这个规律来。往下，这个病情进展以后可以出现它是以低氧血症为主的，就是缺氧为主的。要互衰的话是以一型互衰，属于它不伴有二氧化碳储留。它的感染部位以肺包那个炎症为主的，所以它这个不管是气道的问题，那么它的感染又不是细菌感染，是病毒感染。但是我去到那个地坛医院会诊过一个病人，那病人是有一定级别的，那个人好几种感染。这病毒感染没问题吧？叫 SARS 病毒。细菌感染，用那么多抗菌素还能细菌感染？白细胞高，还有一个霉菌感染，3重感染。我们搞呼吸的2重感染都弄起来都费点劲儿，3重感染昏迷了。人家1型互衰把它弄成2型互衰了，成了二氧化碳也出来了。因为给氧的方式一开始可能这个人也是倒了好几次这个地方，老换人，这个或不是换到医院，
当时有这个医院收的，或者这不做SARS病院了，我们医院5月9号才收病人。5月9号以前呢，是我们自己收的，就有60个病人。后来5月9号以后，北京市2个医院啊，一个是我们医院中日友好医院，那是部属医院，1300张床位的医院，做SARS病院了。那1000张床的一个楼就都改装了，改装准备收600多个，改装了2层这个 ICU 病房，2层。后来啊，这个就200多人。还有一个病院就是哪儿？就是那个宣武医院，也是，宣武医院也1000来张床。还有一个就是小汤山那个，大家都知道啊。但是其他医院也有一些个，也收一些，是这么个情况。那么从从这个情况收的情况来看，其他的一些并发症也有一些个。你比如说，原来说肺纤维化比较多，这肺纤维化究竟多不多？没有太突出的这个说这事儿啊。这个反正我看到有气胸的，就给氧的那个方式加压力量可能大了，非创伤性给氧那个气胸的是有，复合感染的有，吃激素的副作用有，血糖高，有出血、胃出血，骨质变化有一些个，加上这个病的恐惧性，精神因素有一些心理状啊，这种变化呀，这个还是有的。你看，它也从中医角度来讲，是吧？它可以出现淤毒内蕴啊，气阴两伤，血瘀痰阻，出现呼吸窘迫，可以累及其他脏器。正衰啊，正气衰败啊，邪气失盛，多脏受累。那死的也有死了一些吧，大概是医务人员死了20几个嘛。在天津也死，天津不太多病人也死了好几个医务人员。那天都念名了，那个中国科协表彰那个SARS的优秀叫科技工作者，都念名了，我也去参加了。所以这个当时的恐惧啊，造成这人们的一些个需要注意的啊。舌脉变化往下，舌脉变化我刚才说了啊。这脉呢，它一般是快的，啊，虚项的呢，它脉细一些了，那也是快的。但是还有个别病人有这样的，手脚发凉了，突然心率减缓了，脉沉迟，造成心阳受损了，也有突然间加快了，这种情况，在临床当中，这个心脏受损的也有，有这肝脏的、肝功的，肝功这也不好说，究竟是肝功啊，还是这病啊，还是抗菌素造成的，这不清楚了啊。还有的呢，累积其他脏器的啊，我认识那个广东省中医院急诊科那主任，他跟那个叶钦啊，他俩在一科抢救那个病人，他俩同时感染的。插管的时候，那个主任插管，那叶钦当助手，一块感染的，一天住的院，但叶钦死了，他没死。他没出院的时候给我打个电话的时候还喘呢，他眼睛受点看不清东西，他也心慌，他有这个，但他还吃了一段中药以后啊，吃点那个洋参，吃点那个百灵胶囊啊，
吃点这个参麦什么这些东西啊，他那个也吃点那个丹参滴丸什么的活血了。他这个现在恢复了，他休息了1周，他就1个礼拜就1个月就上班了。那现在北京还有那么一大批没上班了。他们那儿人家，我问他你们这有股骨头有问题吗？因为我参加一次那个卫生部那个仪政司那吴明江司长召集一个会儿，就说是看看关于股骨头的问题，网上有报道。这个高强部长让那吴司长来开个会，我们看了那讨论的时候啊，究竟是 SARS 的问题啊，还是激素的问题啊？没敢说，没敢定，没敢最后没结论，各有各的看法。这个病呢有没有影响，也没做这方面的这研究。股骨头这个过去作为股骨头坏死的病人，那么激素的因素是头一个，那大概得长时间的吃可能会造成。那它是短期的，是不是这个激素的问题也不敢说，也不好说，也没有统计上的东西。认识有的想法有的提法那都可以，但是作为拿出数据的东西现在也没有拿出来。这并发症啊还是很多的。往下，我这个头一个认识就关于这个治疗肺炎过程的这个思考，头一个病毒啊伤人啊，正邪搏击，为什么要免疫亢进了，又免疫抑制了，免疫缺损了，损伤了？它这个正邪斗争这个过程很突出啊，很突出。一些免疫性的指标，免疫学的指标啊，这个有变化啊，有变化。早期亢进，晚期就有点那个这个受损了，反映了中医的正邪相争啊，这么一个观念。第二个就是往下，第二个。那么在温病学里边啊，就提到这个温邪上受，首先犯肺，逆传心包的记载。那么这个病呢，我刚才也提到了，它的表现还是应当说是以肺为中心的。联合国世界卫生组织那个起的名叫这个严重急性呼吸道综合征，这么一个。咱们叫急性非典型性肺炎，这么个病名。那么典型肺炎跟肺的这个综合征啊，那么都反映了它的中心呢是在肺，热毒啊损伤的这个部位啊也在肺啊，出现的咳嗽、气促、喘息呼衰呼吸窘迫症这些个都反映了在肺的这个以肺为中心的这个这些现象。看一下，在我个人认为，这湿邪还是比较明显的，尤其是我在广东看的。广东看在2月份的时候，北京市中医学会召集过一次会儿，我就介绍过这个情况。我认为这湿邪还是比较突出的，一个是腹泻，一个是吃饭不好，有恶心舌苔白腻有这些现象。那么当然这抗生素的使用也可以引起吃饭不好，是吧？也可能出现一些个这个舌苔的白腻这些个还是有可能的，也可能影响吃饭说这些个。第4个叫气阴两伤，血瘀痰阻，这个认识也能看得出来。那么短气无力汗多，我看他们广东那有一个
快好了，这个缓解了，片子也缓解了，还是大汗淋漓，没有劲儿，说话也还是吃点力，反正是比前一段好一些。那么也可以看到口唇紫干，指甲啊发紫，缺氧嘛，是吧？也有这个情况。没喝。他肺泡炎啊，肺泡渗出啊，造成肺间质的改变啊，那肯定他有可能出现肺纤维化，但是片子能够吸收，大部分都吸收。这个我们有些出院的病人，他那个出院的标准，出院他现在报道的媒体上报道是痊愈出院多少例，今天出了多少例，有多少疑似的啊，都这么报的。他那出院的是他们说呢，是出院标准，不是他们说那个痊愈标准，没有痊愈标准。当时你看这几个标准，你们咱们都同道。他说7天不发烧了，这是一条。第二条，呼吸系统症状明显改善，第二条。第三条是S 线明显吸收。你说这3条，这叫这个诊断标准吗？出院诊断标准吗？是吧？没有金标准造成的。为什么一开始有一段那么多疑似病例，疑似都10天了还没给人诊断了？这不是慢性病，同志，这个急性的呼吸菌膜呼吸道综合症，严重的呼吸道综合症，你老给拖来行了。是你不是就走了，给你放走啊？不是你在人家混什么在里边，人家这闹不清楚，它是存在这个金标准没有，所以这事儿也是很头疼的。现在，你说有没有？前2天报上你们登了，那个新加坡出了一个问题，出了一个病人。那么到现在来看，新加坡那个是个实验室的一个实习的，也不是什么，反正是一个工作人员。他感染了。那他感染以后呢，就闹得大伙儿都紧张啊。就我们这也是说紧说，我们每天报道这个没有间断的报道这个 SARS 的疫情，没有，今天没有，昨天也没有，你老说这个，弄得大伙儿都毛了。完了，现在呢要让大伙儿打疫苗，也毛了。说怎么打疫苗了？这事儿啊，我觉得这都是他的预案里边的需要宣传的。打疫苗，我觉得这对，我不主张这个，我个人是不一定打，因为那流感疫苗究竟他这疫苗是不是今年要流行的这个也不好说呀，咱蒙一蒙也可以，是吧？但是这个思路我是赞成的，因为你防止它呀把流感呢跟那个 SARS 混在一块儿这是必要的，很重要。大家要回去以后要考虑这个，怎么能先把这波给它弄出去啊，别混在一块儿，太危险，不道德，可以说是了。所以我觉得这个预案啊还是可取的。我们也那天在北京市啊，也中医局也召集我们几个人啊，就研究这个流感的预防方案，也研究了一个，还弄。尽管是说能不能起作用，这流感的这个预防有没有作用，尽管是说是不好做这个流行病学的这对比观察，但是从传统上来讲，这流感是跟那 SARS 还沾点边儿，因为传统上治疗流感的有些药
这回这冠状这事儿，这又说这个不良反应的事儿，反应挺大的。这冠状这个药呢，咱们过去就是治疗流感，预防流感啊，预防流感，治疗流感。现在它那个品种混乱，并且也那个棉马杜仲那个冠状呢，它放长了它就变异了，没作用了。在市面上究竟是哪个呢？闹不清楚，20几种呢，也有的还有副作用。你说这事儿弄的，我们就把这个给弄出去了。所以这个事儿啊，那个药监局也挺重视，反正啊。这个是第5个，这个病啊，可能变化比较多。它可能是这个病的并发症，它可能是这个病人本身就有这个比较重要的病啊出来的心理支差，也可能是用药造成肝的损害，造成心肌的损害，心脏的损害，造成这个血糖高，造成消化道出血，造成这个骨质变化，那也可能。所以这些个免疫系统的变化啊，这都可能。所以这个问题啊，我反正是一直在观察，我老不敢那个，人家让我牵头写本书，这4月底5月初，我说我不写，我说我写不了。你这个看那么长时间，最早就你接触了，在北京，我是倒是。但是我没那么把握啊，可是书出了不少，我觉得这吴越可跟这个吴吉通啊，什么叶天士啊，包括原来那个汉代张仲景啊，都是在病人圈里绕来绕去，绕多少年，琢磨才写的。咱们现在好，又看了几十个病人。就出一本书，觉得早一点要总结某些部分，为了下一步提供一些经验教训，我觉得这都是应该的。那医院我也赞成所以这个争论、争鸣也都可以你说病名的事儿，病名我们那回又讨论了一次，前一段我一开始我就觉得。叫什么都有，咱们这儿，什么岭南温病、风温、春温、湿温、瘟疫、肺毒疫、肺疫毒，10几种我已经搜集到。这究竟准确还是不准确？这个病名如何来确定？如何给后代能留下一个比较准确的东西？是不是他们来了？他们来了吗？我明白是不一定很那么准确，所以我觉得还得在西医讨论的时候，他们是说明年再说吧，叫非典不合适，反正是不是大伙儿都叫SARS叫惯了，也可以叫个翻译名，还是叫传染性非典型肺炎，他也没定下来，反正那这么个情况，我觉得从这个。我们看这个病来看，这个需要研究东西还多着呢，还多着呢。那么我觉得从治法上来看，有这么几个。第7个，宣邪。我为什么用宣邪呢？不愿意用解表。我觉得这个病邪有潜伏期它发病不是在表一开始。它是从里往表，从里再往里。咱们那个温病学派里说，邪至魔源为什么呢？他就讲了，不是在表，在表呢用宣透的办法把邪从表宣出去，这是可以的。那么解毒这大家都知道，那必要的，是吧？清热宣肺、止咳、化痰、
平喘，那么祛湿，这也比较多用的。泻肺，泻肺，这个肺的这个湿便呢，渗出啊，还是挺重的。那么化浊是吧？湿浊不化啊。那么养阴益气，降逆啊，有恶心呕吐还，活血啊，健脾和胃，这都有。所以从治法来讲，各个不同阶段有各个不同阶段的症候表现，那么你必定应当制定你具体的不同阶段的治疗方法啊，不同阶段的治法。所以这个我想这是中医特点啊。第8个，治疗中出现一些个问题啊，应当关注啊。这个是大量激素的这样给养的问题。刚才说灰机使用问题，灰机不会使用，这个一开始就也有造成问题的啊。给养的结果养下来了，没调节好，这种情况也有啊。所以这个各种各样的情况我不多举例子了啊，这些事儿还是有的。方案啊，方案我简单再说一下。5月3号卫生部发过一个文件，这文件我们拿的那个会上去了。吴副总理在场的时候，我们说了一下，他觉得这也不合适这么弄。那么后来国家中医药管理局也组织安排12月搞了一个方案啊，这个后来又修改了，原来是12症的方案，4期12症，后来改成5症啊，最后又改了到4症啊。5月8号以后13号呢，13号的时候卫生部又重新下达了一个关于印发推荐传染性非典型中医治疗方案，这个是不容易的。就是说在当时来讲啊，人家把人家方案改了，加上中医了，并且是卫生部跟中医局联合发的，所以这个提升了中医的地位，可以这么说。我们啊，应当这真正的鼓起勇气面对挑战。这个咱们好多人也是当时的时候，那进去的时候也是咬着牙进去的，不是没有的，害怕有的也找理由不去了，也有这。所以啊，这个勇气的啊是非常必要的。我们觉得应当有我们自己的想法啊，我们觉得应当有能力参与这项工作，我们觉得是这样。那么咱们下来以后，有些年轻大夫能讲出一套来了，原来体会没有，这回能讲出一套来，也能分别一些症候治疗，那这是有很大变化了。那么头一个应当这个，因为在当时来讲，西医也是综合治疗啊。那么中药呢，选用中医药治疗呢，开展中西结合。所说中西结合，在我个人理解来讲，中西两法就是他拿他的方，我拿我的药，就这个。你是诊断根据那个SARS病毒来诊断，我们这应当是这么诊断治疗，我们是根据症候啊，但是我们的药可能也对病毒有作用，也可能。那么这是一个。第二呢，第二原则就是按照中医辨证论治的原则啊，因地制宜进行个体化的分析。
我们为啥弄了一个12正后的？那就是提供给大家全国同道来参考的，广一点也不是没有思路的，广一点大家可以看一看，参考参考，会有帮助的。我们通过自己的辩证论治的水平能够掌握这个，但是人家西医那波人不知道你这什么寒热虚实的，是不是？所以呢，又搞了一个小的嘛，就这么个意思。并且呢，后来这个小子里边是有那个绥症加减的，啊，有绥症加减的。第三个就是中医药治疗要早期啊，特别是强调这个轻症这部分，一次病例嘛，可以吃完中药就行了，不是不可以的。第四个叫注射药，跟汤药，跟那中成药、口服药啊，可以用，可以同时用。中医治疗的这个要看它的变化啊，一般的这用的药也比较多，这也做过总结。那天讨论那个方案的时候也看到了。那第一个就是非典型肺炎的轻症那个啊，往下，第四，头一个轻症的，就是它西医它有轻症的，一个重的，还有恢复期的，还有一次的，这4个。那么轻症的就跟一次的搁在一块儿了，发热、恶寒、头疼、关节疼啊，肌肉酸痛、乏力、腹泻、或干咳少痰啊，有舌脉啊，清热解毒、疏风宣肺。方子：银花连翘、黄芩苏叶、茵陈蝉衣啊，麻黄、石膏、杏仁、知母、太子参。这也分析了当时所见到的一些症候，以毒热为主啊。那么还有一些正气受损，这是一个。第二个是绥症加减，腹泻的加点什么，去了什么；恶心呕吐的加点猪肉啊、半夏、生姜的；食欲不振的加点这个开胃的；咳嗽的话加点枇杷叶、紫苑的啊。这么重症的第二个往下。那么重症里边啊，它符合卫生部那个重症标准，它也表现呢有发热，或者已经不发热。所谓不发热，不是这个病不发热，而是因为激素以后，有的时候3、4天还发热的，应当是还热了，但是用了激素就不发热。那么这胸闷呢，呼吸急促、喘憋了，这缺氧还是挺厉害，那你看用益气化瘀、清热解毒的。那个西洋参、三七、丹参、山榆、麦冬、听栗子、地龙啊，也还有解毒的金莲花、黄芩、瓜蒌皮这些东西，这么一个方子。这方子都是参考方啊。绥症加减呢，高热不退，那还可以增加点石膏量，加青蒿什么蒿青青的，加点滋血什么的。食欲不振的还可以加一点，痰多的啊，脉迟的有脉迟的还可以用附子了。你看温热病也可以用附子。有那么几个病例，他们给我讲过，我们院也有那么一个，手脚冰凉了，脉了40-50次、50多次、40多次，觉得怕冷，很冷，阳虚、阳脱啊，这种情况也可以干姜附子，是吧？恢复期的。刚才我说这个发热、轻的、重的，还有这个喘憋的，这3个在临床当中的加减呢，也反映了我们在辩证当中的这个灵活掌握。还有就是恢复期的，恢复期有的病人呢，就在恢复期那阶段还有气短，啊，一动点还喘，有汗，心慌，没劲儿，也偶尔有些咳嗽。X光片子有时候也有点没有吸收完，啊，吃饭也不好，大便腹胀啊或者便溏，舌苔还腻的，对吧？要用养阴益气、健脾和胃的。那么这个方子，太子参、黄芪、
白术、沙参、麦冬、枇杷叶，这个焦三仙这些。注射药，这回我们在那个国家科技部啊，中药的攻关的治疗 SARS 有2个攻关组，一个是药物筛选攻关组，一个是呢中医药的方案啊，这个临床的观察的这个攻关组。这2个组啊都做了大量工作，都提供了好多经费，那么都做了总结。那么药物这个有一部分这些药物得到了这个试验研究的认可啊，你比如这任老他们的刮伤退热灵啊，心血颗粒、清开灵口服液啊，或者注射液清开灵的这个双黄连粉针，这些药呢都还是有很好的这个退热作用。清热解毒的是吧？有一些个这个清热解毒口服液、苦甘冲剂、苦甘颗粒、藿香正气口服液、清凉葛根清凉微丸啊，这些个。还有就是活血化瘀的，有丹参注射液、丹参滴丸，还有一些个有呼吸功能不好的啊，还可以用一些个参麦这个生麦饮啊，这些药，百灵胶囊啊、诺地康胶囊啊，或者是参麦注射液、黄芪注射液这些个。中医药有几个注意事项啊，这个在文章里头，在那方案里头提到了，一个要注意这个在使用的时候别掺了啊，别跟西医混合。现在这事儿要注意，最好通道不要是一个通道，西药也用，中药也用，各一个通道里头，它这个酸碱不一样，它就出现中和，出现问题啊。这要根据用法来用，有的是就要求用那个用那个葡萄糖盐水啊，或者葡萄糖水，不需要用盐水的，那你要注意。那这些个有些注意，我们以前不太注意，有的人啊注意。注射药的不良反应要注意啊，这个也有提到了，老人要注意。几个问题啊，这当时的好几百700多人吃中药，700多人吃中药，好多家中医院参加了这个 SARS 的治疗，也做了一些总结。第二个，下一个，这个呢，当时来讲，因为这个文章是5月份写的，当时的时候，交流过一次。在科技会堂，那么我们还应当进一步研究、深入的探讨、分析一些问题啊，这是这个。第3个，关于中医病名问题啊，第3个中医病名，我认为还需要进一步的这个探讨研究。这个前面这部分呢，就是治疗方案。这预防方案我简单说一下，这个我刚才已经谈到了，一共是6张方子，前面那3张啊，就是一开始那3张，一个是就益气化这功能啊，益气化湿、清热解毒啊，这是一个。第2个是清热解毒、利湿化浊的，这是一个。第3个是清热解毒、散风透邪的。第4个清热解毒、疏风透邪，这个解毒药、疏表的药，透邪的药。第5个就是健脾益气、化湿解毒。这里边有一个益平风散啊，益平风散。
这育婴伞这个事儿，我还有点不同看法。但是这个传统上呢，应用这个玉屏风啊，作为这个外受风寒的固表药，还是应用比较多的。我们是在研究，我在研究班的76年的那个岳美忠啊，岳美忠老先生，一到冬天就熬，那时候那散剂啊，3钱散剂，搁那火上熬，熬完了喝，减少感冒。那倒是，我们这回又把它提出来了。但是这个呢，它这 SARS 这潜伏期在里头啊，并且在里边啊，从里往外发呀，这固表是不是合适呢？它有不同看法。这作为一个看法吧，也不是一定谁的对。第6个就是益气、宣邪、解毒、化湿啊，这照顾比较面广一点啊，这6个方面。那么中药汤剂的怎么煎法？那么当时这时候也说了一下啊。这个文章是5月15号啊，在北京的时候一个交流会上这个交流的。这一段的思考呢，当然也有很多我在里边内容没有的，我都讲了。总而言之吧，这个病呢，是一个值得我们今后还要重视的一个疾病。也值得我们啊认真再继续观察、分析、研究的一个病。没有必要惊慌。今后不会再像今年这样了，闹成这么个局面，失控的局面啊，不会的。当时那吴明江司长啊都讲了，有一段到六神无主了，真是感到这个是有这问题。有一段当然后一段呢就比较这个有秩序了啊，有秩序呢，因为这个病又是很突然，是吧？这个很突然，这个传播的很快，进展也很快，那么这样呢就造成我们这个对这个病呢这些惧怕的程度，有些个老百姓啊理解不啊，这个紧张，有这问题。我们后来在媒体上做的一些个广告，不是广告，在媒体上做的这些节目呢，这个访谈的时候啊，都强调了精神因素很重要，也强调了认识它的规律，这疾病的规律啊，它有传染性的这个规律啊，让大家知道这个病，那么这也很重要。不要一个劲儿净宣传这个怎么厉害啊，怎么不得了了，这去看个病人就得上了，一家子就死了好几个，净说这个那就大家更害怕了啊！有的地儿就挖沟啊，谁进来都不行，我们这儿不能进，就到这样这程度没必要嘛。是该防疫要注意的，一定要从科学角度来注意它。该治疗的要积极治疗啊，该隔离的一定要隔离，是吧？让大家有一个平静的心态对待这个比较严重的疾病，就会有好处的啊。吓死的有，你说说，这不是不应该的吗？是不是？所以啊，应当有一个平静的心态，国家绝不会再让它发展成今年3、4月份那么个状况了，啊，这我都有这个认识啊。医院在做啊，并且听取了各方面的意见，不会到时候像那个人民医院那院长吕后山，到时候找不着买不着我这个买不着防护服啊，都掉泪了那院长哭了都，人家院长说反应还不错的，那群众对他，所以这个今后再有的话也是局部的、个别的、散在的多，不会让他一下子就像这个山西那个跑北京看病去了，山西一片，要北京又弄了一片。
连医务人员、护士都有，不会了。我们医院那个也是一个香港的，7个带出来7个，都是医务人员。那我们医院倒是一个没死。所以这个，我觉得对这个非典型肺炎，咱们要用科学的认识它，它还有很多没有认识的东西，还需要我们研究。特别是从中医药的防护治疗来看，应当做出一些贡献。我希望大家能够积极的参与这个，不要参与那净说那热闹事儿，这净紧张去了，勇敢的面对它，啊，我想是会取得成绩的，啊，我就讲这么多啊，谢谢大家。